我们再次的恭请根本上师常驻世间，常驻台湾。
自己都笑不出来。这个每一件事情啊，都要讲清楚，说明白。在台湾呢、啊，现在也是流行、啊，每一件事都要讲清楚，说明白。到底谁主持，谁加持？啊，现在是师尊主持，啊，众上师啊在旁加持。这个变化太大。我刚刚啊坐在这里，我以为那些鱼都在底下。想说哎，叫我傻劲。我问了，鱼在哪里？他说鱼在那里。啊，那个鱼苗啊，就在那很远的地方。还好，以前常常做隔空摇晃。隔空摇晃还可以隔空摇晃，隔空打地，这是在隔空打地。还有里面有这个有七佛啊，要引请七佛。那七佛啊，以前我们做瑜伽咽口的时候有七佛的手印，还好记得。啊，他们念七佛的时候，我就做七佛的手印。啊，因为有做过瑜伽咽口了，否则这一次就被考倒，啊，就被考倒。我们所谓的放生啊，放生是进一步的啊。佛的这个佛陀的五戒是所有戒律的根本，啊，杀盗淫妄酒是五戒。那么杀呢，第一个重戒就是杀生。那佛陀叫我们跟我们讲，任何一个众生都有佛性。那么你不能是傻的。那么在一般显教来讲起来是绝对不杀生的，他绝对不杀生。啊，戒杀以外还要放生。那么在密教有很多人就提到这个问题，为什么你们密教没有吃素啊？没有吃素。其实密教并没有说完全教你说啊吃荤，并没有这样。我们是依照佛陀的戒律，有位所谓的这个三净肉。什么叫三净肉呢？不为我杀，不是为我杀的啊，不闻杀，没有听到在杀的声音，不见杀，没有看见在杀生，没有看见在杀生，没有听见在杀生，不是为我而杀生，那个叫做三净肉。一般居士啊，刚开始不方便说吃素，所以佛字里面有所谓三